登录求职网站找工作，不少职缺薪资只能面议，但日前立法院三读通过就业服务法修正草案，薪资没有达到40000就要公开薪资范围，否则将处60000元以上300000元以下罚锾。民众表示，公开薪资能减少不必要的求职时间。我觉得这样会比较有透明，就是比较有公平公正啊，就是因为像业主啊，如果他是面议，然后他私底下跟你这样瞧，这样会很不确定，会没有给一个安全感啊。如果说我知道说这薪水，我觉得 OK， 要到我打我的底线，那我觉得去然后 OK 是 OK 的，对啊，就起码不会浪费那一次面试的时间了。劳团表示，薪资面议让找工作变成资方喊价，想求职的劳工却没有相关资讯，甚至许多大企业薪资也不尽理想。如果薪资公开透明，也会给予企业压力，间接改善低薪环境。台湾一直把工作这个变成是资方这个买方的市场啊，那买方垄断的这些资讯，买方垄断的这些议价的决定的钱这个能力啊，那事实上也是台湾低薪的一个蛮重要的一个结构性的因素啊。另外，现行法条规定，不得以种族、阶级、语言、思想等为由给予歧视，也加入星座、血型为求职条件，违者可处300000元以上150000元以下罚锾，让劳工在职场上有更多保障。原新闻那么大陆台北市采访报道。